晚上睡觉打呼打不停，不止影响自身睡眠，枕边人也痛苦不堪。台中就有一名陈先生，长期鼻塞打呼，终于受不了，上门求助医生。我只要一早上起床，然后就打喷嚏，就几乎全天鼻塞，就是常常睡不饱。对，因为进气量不够，所以基本上精神都不是很好这样子。原来罪魁祸首就是双侧下鼻甲肥厚合并的鼻中隔弯曲，而且吃药也没什么效果，所以陈先生选择进行微创螺旋刀手术。那患者还有就是我说的，他塞住之后，他张口呼吸嘛，或鼻塞，吃东西没有味道，原则就影响生活的品质的情况，这几个适应症都适合。好在我们国家都有健保给付，所以在手术部分你是不用付任何的费用。但是这微创刀，因为它是抛弃式的耗材，它无法消毒，所以一般患者就要自费这微创刀的情况。一般传统的鼻甲切除手术，伤口大，疼痛感强烈，术后出血也很多。但使用4K 的微创螺旋刀荧幕系统，利用小口径微创刀多层次治疗，可以将肥大鼻肉组织精准清除，术后更好照顾，而且手术过程也只需要短短的30分钟。现在不会打呼了，手术过程中就是鼻子有很多分泌物不舒服而已，其他都不会痛。那到第2个礼拜基本上就差不多可以呼吸了。他有一些心血管的疾病，因为我们手术完之后，鼻子会塞一些东西在里面，那怕会有流血的状况，那会造成张口呼吸的情形，可能会觉得胸闷、心悸不舒服的情况。不过也不是所有人都适合，还是得经过医生评估才能确定。欢迎新闻洪世成、杨格、刘北瑶台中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